议员李定国伫总日顺表示，一群有心团体锁定丁阿凯违规积极检举，甚至发出无改善、绝对无要离开的口号，嘛，互伊以影响中华里为例。去年丁阿卡违规才3件被开单，今年到10月初已经高达415件。所以到底丁阿卡伫无影响通行的状况，该当停车？过去需要健康1.5米的政策，到需要调整定标准。议员强烈要求一定要制定丁阿卡管理使用驻地条例来解决争议。这些检举团体他们锁定一个目标只要有改善或是风头过了，他们会另外转移其他的目标，换另外一个地方人仰马翻。所以说，我们议会跟我们市府最近的那个所谓的骑楼管理自治条例的制定其实也非常的迫切。像这个105年，我们本身针对骑楼管理自治条例制定的那个什么一些会议内容，150年，现在到换了市长，当时是李孟燕秘书长，现在到我们市长，他这些我们还不是不是继续依循他们的指示，还是换了朝代会换了一个说法？我跟您报告，就是说你刚刚主要还是1.5米，要不要留1.5米？是这个部分，我们是不是可以再容我们在年底之前做出最后的确定？然后这个到底是留地还是留车？对，这个部分可以让我们年底前做确定，然后年底前公告，明年1月1日就这样实施。到底是照这个105年的这个部分，还是照现在交通部最新要求的这个进攻的部分？如何伫合理的条件，除了行人通行，嘛将丁阿卡的使用权献予土地所有人，为警方执法甲住户使用的矛盾解脱，拢需要寻求共识。至于驻地条例也未制定进前，现阶段议员也是希望以劝导代替处罚。台湾新闻军职林英光采访报道。